是水泵，发电机也需要拆掉。把壳子拿出来。这个拆掉之后就可以看到是哪里坏了。曲轴转起来很正常，没有发现什么问题。链条也比较紧，就是滤网有一点点堵，问题可能还是出在这个盖子上面。这里面有一个机油泵是动来动去的，声音很有可能就是从这里传出来的。我现在用电动工具测试一下，你们听，就是这个声音。老板，现在车里面是不是凉快很多了？对呀，你这个遮阳伞效果确实不错。你下来看一下呗。车问题找到了，就是这个机油泵坏了。那就换一个新的吧。可以，但是没有质保，因为你这个车的发动机油泥太多了，这次拆掉又脱落了很多，很容易把机油道堵住。要么你就只有大修，把发动机拆下来清洗干净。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没有。